江水龙头坏了，我已经修好了。新的一年，新的开始，咱们一起干一杯！新年快乐啊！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过去十年大黄的抚养费，今后他的生活花销，咱们一人一半。搬到东阳来吧，刚好有一个东阳投资的公司要独立上市，你们可以用他们之前的办公室，至于租金可以打折。麻烦季总帮我解释一下，让他们扫你，你一个个扫太麻烦了。谢谢韩总。不客气，虽然教你就像在教小学生。